险队员呢？无你先自我介绍，互我知恁叫啥物名？大家好，阮是文山来去佚佗队。大家好，我是书记。大家好，我是主记。大家好，我是宪君。大家好，我是兴传。哇，大海，你去甲问一下啦。我今日无好啦，我理解较熟，你去问。呀。太阳队员，我甲恁借问一下吼，就是阮迄船长伊个脾气足歹哦，伊讲要叫我去买迄电风啊，佮果子，其实我嘛唔知有确定无啊，恁去甲我问一下好无？好啊，好，安尼甲我问，多谢，拜托，好。安怎？啥物代志哈？安怎？有一个阿姨问讲，阿姨啊，都是阿姨。阿姨问啥？伊讲你叫伊去买电风加果子。电风甲果子？无啦，啥物电风甲果子我袂听，我是要爱便当甲果子。安尼知影无？了解。刚才你有来问啦，无就两位我的钱啊，真正是啊。歹势哦，我拄则吼，我带真正的阿姨来啊！阿姨，小朋友来，这来。我拄则落有代志耽误啊，是讲恁敢有发生啥物代志？发生啥物代志？你甲伊讲，你甲恁队长讲。有一个阿姨甲我讲，船长要买电风甲果子。不是阮船长的迄电风嘛无歹去啊，伊就甲我讲，船长讲要买电风甲果子，我嘛无确定啊，所以阮就叫小朋友去问啊。有啥物好唔敢问，恁就来甲我问啊。因为你看起来我心情足歹着，我惊去互碰迄个扫帚你咧歹清，我唔敢问。你问我脾气较歹。无啊，你看。是安怎恁遮尔勇敢，敢去问啊？因为迄船长看起来嘛无讲介歹咧。对嘛，甲伊讲的无啥共对无？至于你咧，是安怎你才会勇敢去问？我着斗三更啊。斗三人就好的哦。真的，我甲恁讲有时阵吼，咱呢遮尔勇敢去问别人问题，这是一件吼足重要的能力。你若是拄着问题，拢唔敢去问，拢唔敢开嘴，等到会靠足侪人代志无法度完成嘛，无法度吼去完成本来一开始的目标。其实我嘛是吼想要问啊，不过我着惊吼，恁甲我笑讲我连一点仔小代志拢做袂好。那会啦，我甲你讲，我之前有看人迄研究过，伊讲吼，若是敢问别人问题，互人感觉你足巧的，等到互人欣赏你的勇敢，佮有解决问题的能力，嘛互人感觉吼，你对这件代志足重要的。对啦，你若是真正拄到问题，你直接清清楚楚来甲我问哦，清清楚楚，这才是做代志正确的一个态度。是。好啦，歹势啦，安尼阮以后代志问清楚了，阮才好去做啦。嘿啦。对，是讲船长，我甲小朋友有一个问题想要问你啦。哎呦，这问题真正足重要，无我偷偷甲小朋友讲，你可以讲开当地保障。好，我要问啊哦。好，你问。有勇气，你就问。在提保障。袂使。无学济啦。唔是，迄无学济啊。对啊，虽然伊足勇敢的问，毋过敢若无啥清楚呢。较勇敢，较大声讲，阮敢会当提保障，1、2、3，阮敢会当提保障。好啦，就是安尼，清清楚楚，我知恁的目标伫倒位。是。对，恁来试看卖啊，准备好未？好啊。来哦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噶。台语上练档，脸仔顶的两个人形容因看到的物件，作答的人讲出正确的答案。伫因包落来进前看又伫几题，就会当摕到相对应的答片。若惊险，就赶紧落来休困，我保证恁就摕袂走啊！来哦，来自桃园的文山国小的小朋友，恁敢有共班？无，拢无，拢无共班。无。好啦，安尼恁加油啦！安怎摕到答片？3题摕到1片，6题通摕2片。 6题哦，好，准备接招，现在噶6题，来，好来，你咧困的时阵会用到的，困的是冰城，来几个字？几个字？一个字，一个字，你要形容，第二安怎？伊会使大，
伊会使大，大，厝，不是，哎呦，今日你看敢问，还是要 pass？脚咧大，鸟仔咧大，鸟仔咧大鸟仔咧大一个字，还是要 pass？好，pass。哇你要 pass，后一个。你两个字，你受伤了后，伊会变做啥？伊会变做啥？伊会变做乌乌的。你即个想要扛，你看，哦，就是安怎？会健屁，哈，屁，你讲健屁，健屁，哇，对，大声bonus 诶，几个字？喂，两个字，你在边仔一个边仔一个地方，电风。所在，银行，啊，对哦，哇，厉害哦，几个字？两个字，你会使说的，会使说诶，你讲，你讲远，你讲好两个字，你讲，出溜龙，会飞起来，飞起来，会飞起来，秋千秋，哎，对，成秋对，几个字？大声讲啊！塞你，三个，会用创啥？这我唔知 pass，一 pass 哦，啊水管，什么意思啊？我第一个拄到小朋友直接甲答案讲出来。对啊，袂歹哦，直接甲答案讲出来哦。厉害呢，第一个拄到呢。我无注意，你无注意到哦，滚水管，水刷落来啊。好啊，第一题恁拄好 pass 迄题，有一个图，啊顶头是啥？有鸟啊对毋对？有鸟对，你嘛有讲鸟啊大个所在，会记真准啊。你毋知迄叫收，鸟啊手，嘿，鸟啊收，无确定，敢捌听过？啊，无确定哦，就是动物啊，也是通拖咧大个所在，拢会讲收，知吼？嗯。好来，足爱空的哦，敢有人爱空健脾的，举手者。哇！来拢爱松听。真正系这种感觉哦。就是会上，啊，伊个小可跳起来，啊，你小可跳起来。伊其实形容了真好啊，啊，会上，迄个所在会上。啊，丁丁，会上，是咪会丁丁啊？丁丁，丁丁啊，丁丁，蚊仔水，蚊仔水，怎会念一解？蚊仔水，蚊仔水安怎来形容咧？会使抬糖，嘿，个几罐呢？坑爹本寿，哦，坑伫边手，表示因兜一定有坑。变瘦你有当时坑伫迄个马桶边仔无？会坑过来罐啊？好坑，好坑，好坑啊！对啊，你安尼讲就会知影啊，这是恁共同发生过的代志，你就通讲互对方听。好啦，袂歹啦，哇！哎，真正互因趁到迄个 bonus，但是健脾讲得真好，4分2块大片来，请提。来，摕着大片大声甲念出来。念出来哦。好。马祖鱼，你再打起你哦哈。这边来加。好，哎呀，想袂到 bonus 叫人摕去啊，换咱来加油啊！来啊，然后一关准备接招，引来噶。好康到小报，一位队员换球台，看球扔去倒一空，另外4位队员要讲出相对应的答案。伫规定的时间内，看恁会当钓到几题。啊，莫阁惊啊啦，拢个 pass，我的保障就安全啦。来哦，好康到小报。第一个关卡摕到2块大片，有信心吗？无？有啊。这关哦，上主要的，拢毋是恁，是伊，所以你要较注意。我这关足强哦，这强的哦我。这关足强，我是甲恁，我替好，安尼看伊有偌强，咱连面就知影。来，分数听我讲好， ，6题有1块大片，12题就有2块大片。哦，简单。爱请讲出你看到这个球台顶悬这个字的词，好有这个字的词哦，吼，安尼了解吼？了解，好，来哦，准备接招，引来噶，来，准备哦。倒一字咧，倒一字恁较高讲先有者，先有好啊。有就好，有就好啊。开拢。开甲开拢会用的哦。来，第一位请讲，开门，开门，开工，开工。pass，
是。你啥？开个讲啊，开个开，开钱啊！开钱好对。哎呦，开钱啊，得分数。我会跟那个你讲。啊，你就讲扣你，啊，就拢互你讲啊。开啦，无啦，你嘛爱加油啊，开啦，开啦！嘿，阿姐，真正心酸。来，你换一个你好啊啦，因开袂起来啦。因无法度开发新的物件啦。啊，什么？发啊，无说你发。来，来发第一位，发财，发过，发过，发票，发票，发楼，发楼水啦，发哎楼。呦，发楼得分数。来啊，目前听起来后边后边。算是顺利哦。后壁。后壁迄两个是一个公啊，一个是东哦。东甲东拢会用的，东甲东拢会用的哦。来，标手购有哦。来工对，工作人员，水哦。做工，做工，做工会用。工作人员。啊，伊讲钢钉会使钢钉好。二台。哦，惊到，我都乱去，哎，这几个啊，拢乱去啊有啦，还有机会啦，有啦好，无时间啦嘿。好，哎，无你比。开哦，来，开讲，好，开始，开始水哦。来，起来去收，去收。开过啊，开门讲过。开车，塞车。开车会用的。开车哦。开始好，剩三秒哦。换，来接画姐，换。时间到。来，咱即摆来复习一下，因为头前有一位吼卡一个你卡遮久，卡这久就是迄个打工，工啊迄个工，哦，工有啥物字？打工，打工，工作，哦，照起工哦。哦，照起工，啊，有其他无？搞工，诶，搞工，哎，水，工嘛会使。真好，今仔日薪水工半尔，工半，哦。行路工，诶行路工，啊，无菜工，无菜工哎哟。啊，足侪工诶。做一工的啦，侪工哦，咱足牛的啦，哎呀，15题15分呢，通啊摕2块大片，来请摕。手手工工啊，刷杯啊！哦，这大起。来，直接打起嚟啊！小朋友来吃。哎呦，同来小朋友目前表现了真好哦，上尾关一定要给秀起来。好，来哟，准备接招，进来个。 Just do it！探险队来作答，留一题就会当对桶啊读一解，见读一解就有分数，加起来若到10分就算恁过关。嘿嘿嘿，我看恁也是困懵困，卖迷茫啦。 Just do it！ 哈哈。囡仔兄囡仔姊，来到这关，恁敢有期待？什么款的感觉？有啊，什么款的感觉？我感觉嘿，这要分数，免分数。插入去，嘿你飞起来就好啊。你讲飞起来就好啊。唔免分数，插落看飞起来就好啊。恁想伤济啊，袂有这件代志发生。我讲有一个问题，嘿，安怎？要怎得到分数？免哪得到分数？系啊。差不多是5分，通摕1块大片。哦5分摕1块大片，啊10分通摕2块大片。安尼了解哦？那个，看有机会无？第一个题目，卖菜，咱请8大虾来出题。来，详细听哦。一支饭时拉呀拉，双脚乐乐穿白衫，要一种鸟啊。放时，几个字？ 4个字。哦，我可会当上一题是无？都有哦。黑面琵鹭的台语，袂使伤明显哦。袂送出多安尼。我搁送伊。哦。黑面蓝杯，我唔敢讲唔是。我看嘛免题是啊啦。你讲啥？你讲一解。
乌面啊杯，确定哦，确定后面来买。确好来，对，唔对？对啊。讲伤济，我提示我还没讲的呢。我讲我啦。好啦，来啦，选一先选一个看几分我啊？伫倒位？ 5分钟，哎，佮甲你问的，我敢有这讲，姐，你甲一个哦，你甲提示，你甲提示。定。好啦，就这空啊，来啊，这康，来，到底这空是几分呢 ？Just do it。哎，袂歹， 2分。袂歹啊，唔是1分呢。啊，我讲解说一个，是安怎是乌面辣哎杯？，后面来买。嘿，就是安尼，因为乌面腊杯伊的喙呢，就敢若哦，迄杯共款，就敢若咱的饭匙共款，会当拉来拉去。啊，伊的双脚乌乌，啊，搁穿白衫，大家哦，拢知影伊是乌面腊杯，知影无？好来，后一阿位。朱，来，出结，换你啊。嗯。你即摆有压力无？即摆摕到2分啊。有，对啦，帮我补上。咱即摆就来请洪小琴出题。好，小朋友上细听哦，狗兄、鸭啊、豆乖啊、苋人啊，佮有加纸，请问我头拄讲的这的有几种是通脱？两种，拥有的哦。好来，确定2种。确定。 2种，对唔对？好来，确定2种。确定。 2种，对唔对？对哦对。秀起来啊！到底是几种？来请洪小琴解说一下。好，咱的答案就是有3种，内底有狗兄、鸭啊，佮加纸是通脱。啊，另外呢，即个豆乖啊，佮有迄个神人啊，苋人啊呢是动物，安尼知影无？还知无？要紧，虽然唔对，啊，毋过学起来就好啊。好来，倒下时间。阿朱，后一位，好啦，无考一个甲生活真有关系，你平常时也会定定去的一个所在。来，拜托下请出题。来，便利超商真方便，安尼借问一下，倒一个物件无法度买会到？雨伞、感冒药啊，还佫有起敏，倒一项买袂到？好帅，冷静，雨伞。买袂到呢？买袂到。哦，是买不到。感冒油啊，感冒药啊，对唔对？对哇！啦。啊，唔滚啊！你是真紧张是唔是？有淡薄紧张啊？好，不要紧，你即摆紧张啊！来，请解说一下。对，感冒药啊买袂到，因为要保障用药仔的安全，无专业的药师是无法度伫便利超商买到药啊，知影无？好在。来，请选一位。选一个衫，你要选的是这空哦，是不是？好来，到底这空是几分呢 ？Just do it。哦，真有礼貌，佮甲你捡无啊？多谢你，多谢你啊！真正是用喷一个外国纸纸啊！不，唉，好，我即马5分啊，你一点大片啊。来，请出题。好，咱台湾吼著名的运动选手王泽林，啊，佮有这个李阳，因呢伫咧这个奥运的时阵吼得到金牌，请问伊是做啥物双人的运动？做一个项目迄运咧，动的名要怎念？羽毛球，羽毛球。无，敢若是网球哦。羽毛球，啊，小卡羽毛球我卡定，好，羽毛球对唔对？哇，对啦！来，洪小琴，这应该毋免解说啊，大家若有看新闻就知影，就是唔对啦，免解说啦，就是摕金牌啦。好啦，来，选一空。好，选一康。哎呦，好选2哦。分的就好啊，感应一个2哦，分的，2分的。一个好，一个好一康。选到迄空到底通啊摕到几分？来，Just do it。 2分，2分。 5分。
哎，困难啊，呐一。输啊，我跟你讲，哦，差是啊。你迄记住者，来，都啊，你位。徛到边仔，我玩我一支。困了去，我只是要跟你讲，你差一输啊啦。好啦，来看卖啊咧。安尼拢总加起来是6分，通摕一块大片来，兄弟。下面去给大饼，来，你下上楼去推。摕着大屁大声个亮出来，分班的。分来派。大起你，来，起你啊！来，可以来加，好，来加，这里哦。好，拢总加起来是摕到5块大片，到底敢摕到宝藏嘞？赢来卡。5块大片，要来抢宝藏，嘿，主爷，你要来背哦。对。哎呦，你的面容甲头先敢若无啥共款，有较紧张俗我哦。你妈规种的希望拢伫咧伊身啊，躯。有要刷位无？有。好，来来，你刷，你比较当。好，你要该刷较下骹嘛会用的。好。注意你要看你安怎算哦，真正爱注意。你要注意哦，你要该刷哪下？注意，你要注意哦，爱注意，要注意哦。注意哦。这个分配我头一摆看，真的。哎，较罕咧看啦，无要紧。手先甲花咧，爱背超过1空才有准绳哦。到底敢摕到宝藏咧？请背。他出来。哟，哎呦，哇，厉害厉害！上心呢，这真哇，这真正是注定好的啦。哎，你看，你莫看呢。哇，这是囡仔的手表啊咧！对，哇，啊，而且伊这手表哦，伊会使翕相，佮会使听音乐。啊，搁通啊饲钱啊、鸟鼠啊，你内底咧。对对对。青鸟七啊。真的，这是囡仔的，啊大人会放伫你的房间哦，这要送囡仔的。哦，安尼哦，好啦好啦好啦。啊，来来来，你有欢喜无啦？有。啊，今日参不落来，心情啥款？好啦，有送好啊啦。哎呀，大意讲到这尔好，啊，你的事结？就是紧张甲欢喜啊。啊，今日较欢喜啊，上主要就这2种心情嘛。对对。啊，心酸恁2个咧，有够紧张，有够紧张。哦。我卡就算了。你卡就算啊，我较早讲的嘛，我送一只椅互你啊。对啦，安尼要换衣啊，好啊，换衣。好啦，真正表现了真好。啊，继续讲台语好唔好？好。好，恁真正是非常了不起。大家。